把心腾空，才能包纳万物。在禅宗的观念中，空与有并非两个完全对立的概念。宇宙万物因为虚空含纳包容，所以能拥有日月星河的环绕；因为高山不减则沙石草木，所以成其重峻伟大。俗话说，海纳百川，很多人将大海作为浩瀚胸襟的代名词，而在佛家大师眼里，人的心是大海与高山都不能比的。把心腾空，才能包容万物。莫雷禅师有个叫东阳的小徒弟，这位小徒弟看到师兄们每天早晚都分别到大师的房中，请求参禅开示，师父给他们公案，于是他也请求师父指点。等等吧，你的年纪太小了。但东阳坚持要参禅，大师也就同意了。到了晚上参禅的时候，东阳恭恭敬敬地磕了3个头，然后在师父的旁边坐下。你可以听到2只手掌相击的声音。莫雷微微含笑地说道，现在你去听1只手的声音。东阳鞠了一躬，返回寝室后，专心致志地用心参究这个公案。一阵轻妙的音乐从窗口飘入。啊，有了，他叫道，我会了。第二天早晨，当他的老师要他举世之手之声时，他便演奏了艺伎的那种音乐。不是，莫雷说道，那并不是只手之声，只手之声你根本就没有听到。东阳心想，那种音乐也许会打岔，因此他就把住处搬到了一个僻静的地方，这里万籁俱寂，什么也听不见。什么是只手之声呢？思量之间，他忽然听到了的士的声音。我终于明白什么是只手之声了，东阳在心里说道。于是他再度来到师父的面前，模拟了滴水之声。那是滴水之声，不是只手之声。再参，东阳继续打坐，谛听只手之声，毫无所得。他听到风的鸣声，也被否定了。他又听到猫头鹰的叫声，但也被驳回了。只手之声也不是蝉鸣声、叶落声。东阳往莫雷那里一连跑了10多次，每次各以一种不同的声音提出应对，但都未获认可。到底什么是只手之声呢？他想了近1年的功夫，始终找不出答案。最后，东阳终于进入了真正的禅定，而超越了一切声音。他后来谈自己的体会说，我再也不东想西想了，因此我终于达到了无声之声的境地。东阳已经听到只手之声了，一旦仔细去聆听那只手之声，人就踏上了心灵的解脱之旅。心感受到的万物之丰富，便会远远超过自己视线范围之内的一切。内心丰富，却亦可呈现一种空无的状态。东阳在无声之声的境地中进入了真正的禅定，从空无中体验到了富有。有位佛学大师说过，空才能容万物，茶杯空了才能装茶，口袋空了才能放得下钱，鼻子、耳朵、口腔、五脏六腑空了才能存活，不空就不能健康的生活了。就像2个人相对交谈，也需要一个空间才能进行，所以空是很有用的。与其被满满的外物所累，不如索性全部放下，倾听那无比奇妙的只手之声，获得心灵的自由和解脱。但是在纷扰的世间，要想把自己的心放空，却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很多人都知道境由心造的道理，但很多人常常被外境所困，以至于令自己的心常常被困在围城中。只有明心见性，看清自己的本心，才能找到症结所在，剪掉心中的死结，让心灵得以放空，走出人生的围城，达到心神的通畅。阳春3月，弟子们坐在禅师周围，等待着师父告诉他们人生和宇宙的奥秘。禅师一直默默无语，闭着眼睛。突然他向弟子问道，
怎么才能除掉旷野的草？弟子们目瞪口呆，没想到禅师会问这么简单的问题。一个弟子说，用铲子把杂草全部铲掉。禅师听完微微笑的点头。另一个弟子说，可以一把火将草烧掉。禅师依然微笑。第三个弟子说，把石灰撒在草上就能除掉杂草。禅师脸上依然带着微笑。第四个弟子说，他们的方法都不行，那样不能除根的，斩草就要除根，必须把草根挖出来。弟子们讲完后，禅师说，你们讲的都很好，从明天起，你们把这块草地分成几块，按照自己的方法除去地上的杂草，明年的这个时候我们再到这个地方相聚。第二年的这个时候，弟子们早早就来到这里。原来杂草丛生的地已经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是金灿灿的庄稼。弟子们在过去的1年时间里，用尽了各种方法都不能除去杂草，只有在杂草地里种庄稼这种方法取得了成功。他们围着庄稼地坐下，庄稼已经成熟了，可是禅师已经仙逝了。那是禅师为他们上的最后一堂课，弟子无不流下了感激的泪水。除掉心中的杂草，最好的方法不是用蛮力与之相抗，而是在心中播撒下新的种子，用新鲜生命饱满的热情来抗衡杂草的韧性。因为心中的死结往往就像杂草一样，有着极强的生命力，外力通常只能改变它们的生长轨迹，却不能完全将之从自己的生命中驱逐。心灵是一座品类繁多的花园，需要我们时时垦植翻耕。这个花园中有秽土，也有净土，所以不可能永远保持快乐与清净。只要是花园，就会生长杂草，四处蔓延。作为自我心灵的园丁，要在心中播下真爱和智慧的种子，收获充实快活的人生。我们平常看山、看水、看花、看草、看人、看事，看尽男男女女，看尽人间万象，却很少人看心。心是我们自己的，明心见性，才能找到自己。空心才能包容万物。人立于世，要注意时刻为自己的心灵腾出一片空间，装载快乐和幸福。